成功教育致力于帮助有志报考美国前50名大学的学生完成自己的梦想，迈向成功的第一步。成功教育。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波士顿新闻。这次新闻的主要内容有：麻州青少年司机车祸致死率创15年来最高纪录；数百名亲巴勒斯坦游行者在科普利广场集会；波士顿实施安全激增计划，安装更多的减速带；CVS 下架含有无效成分的咳嗽和感冒药物；通勤中断后，绿线延长线恢复正常服务。麻州青少年司机车祸致死率创15年来最高纪录。根据权威机构 AAA Northeast 的报告，麻州的青少年司机在过去的1年中经历了许多令人担忧的车祸事故，死亡人数首次超过了40人，是自2008年以来的最高数字。据悉，去年共有49位青少年在相关的车祸中丧生。分散注意力驾驶是导致车祸的主要原因之一，造成了2590起事故。此外，未及时让路、跟车过近、超速驾驶等因素也是大量车祸的主要原因。该权威机构呼吁家长与青少年讨论安全驾驶问题，并建议家长担任榜样，确保孩子们系好安全带。此外，家长还应设定乘客限制，并与青少年司机制定包括基本规则的驾驶协议，以提高道路安全意识。为了进一步改善道路安全，麻州州长办公室拨款了540万美元以支持道路安全项目。该资金将用于教育、执法和宣传活动，以确保道路更加安全。希望这些措施有助于减少青少年司机相关车祸的发生，保护更多生命。数百名亲巴勒斯坦游行者在科普利广场集会。上周日，波士顿的科普利广场和后湾街道聚集了数百名抗议者，他们参加了名为“停止种族灭绝”的集会，呼吁国际社会关注并要求结束巴勒斯坦人的生命损失。一位年轻的巴勒斯坦女性代表在集会上发言，表达了对加沙家人的担忧。她说：“我每天都被同样的问题和思虑困扰。你还活着吗？你有食物吗？你有水吗？今天你在哪儿睡觉？明天你还活着吗？”这一集会在以色列与哈马斯的残酷冲突爆发2周后举行，导致了大量人员的伤亡。波士顿的抗议活动与世界各地的许多规模庞大的亲巴勒斯坦示威活动相呼应，包括伦敦周六举行的估计有10万人参与的集会。令人鼓舞的是，很多犹太团体和个人也积极表达了对集会的支持，挥舞着写有“不以我们的名义”等标语的标语。抗议者呼吁以色列立即停火，结束对加沙的封锁，以确保人道援助的顺利送达，同时反对美国对以色列的支持和援助。波士顿实施安全激增计划，安装更多的减速带。波士顿市居民即将在他们的社区看到了更多的减速带。作为该市的安全激增计划的一部分，波士顿正计划每年安装500个减速带。波士顿街道主管贾莎·富兰克林·霍奇表示，来自全市各地居民的反馈表明，有太多的车辆在居住区内超速行驶，令人感到不安全。因此，该市正在实施安全激增计划，旨在加速整个城市和住宅街道的重要安全基础设施的部署。其中一个主要措施是增加减速带的数量。计划最终在波士顿的每一条住宅街道上安装减速带，大约有400英里的街道。这些减速带的设计比通常用于购物中心的减速带更短更宽，旨在让驾驶员以每小时20英里或更低的速度舒适地通过。这一举措是为了提高交通安全，减少车辆超速，保护居民和行人，让城市街道更适合慢速通行。CVS 下架含有无效成分的咳嗽和感冒药物。CVS 宣布将从货架上下架一些咳嗽和感冒治疗药物，因为这些药物含有医生和研究人员认为无效的成分去氧肾上腺素。据 CVS 发言人表示，这是对美国食品和药物管理局顾问上个月一致投票反对去氧肾上腺素的有效性。这种成分存在于很多的流行咳嗽和感冒药物中。CVS Health 在美国运营着9000多家商店，其国内竞争对手沃尔格林尚未宣布下架任何产品。
然而，该公司发言人表示，他们正在密切关注局势，与临床诚信办公室和供应商合作，以采取适当的后续措施。FDA 已要求其外部顾问审查这一长期备受争议的药物成分。虽然 FDA 尚未按照顾问的建议采取行动，但表示喷雾或滴型形式的去氧肾上腺素药物似乎更有效。这些产品不在审查之列。通勤中断后，绿线延长线恢复正常服务。MBTA 在上周五通勤期间关闭了绿线延伸服务，导致乘客需要搭乘几个小时的接驳巴士，然后在周五晚上才恢复了绿线延伸服务。这次服务中断发生在 MBTA 最近完成的耗资23亿美元的项目的大部分内容需要修复的背景下，因为大约2/3的几乎全新的铁轨需要拓宽，联合广场分行的一半和梅德福分行的80%需要重新计量。MBTA 宣布该线路已经在昨天晚上7点30分之前恢复正常服务，但他们依旧警告乘客近日注意可能会出现延误的情况。以上是这次新闻的全部内容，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中国高考生直通美国威斯康辛大学麦迪逊分校本科。威斯康辛大学麦迪逊分校创建于1848年，位于美国威斯康辛州首府麦迪逊，是一所世界顶尖的著名公立研究型大学，也是美国大学协会和10大联盟创始成员，被誉为公立常春藤大学。威斯康辛大学享有很高的学术声誉。2023 US News 全美排名第38名，2023 US News 最佳公立学校第10名，2023 QS 世界大学排名第83名。此外，威斯康辛大学麦迪逊分校有25位诺贝尔奖获得者和12位美国国家科学奖章获得者。它的教育学、社会学和人类学全美第1，生物科学全美第3，工科全美第4，艺术全美第11，计算机全美第12，商科全美第15。除学术强势外，该校的自然与人文环境也非常顶尖。学校位于威斯康辛州首府麦迪逊，校园夹在门多塔湖和曼诺纳湖之间，每年都被美国杂志评为最适宜居住的地方。2012年，威斯康辛大学首次来到中国，为中国优秀高中生提供一个进入该校深造的便捷通道。